黎翘，我被开除，你满意了吗？我很满意，你呢？黎翘，看在我们同寝四年的份上，你能不能让……不能，我求……再废话，我就让你滚出南阳。这句话硬生生阻住了江毅的步伐。若是放在三天前，他绝对不相信黎翘有这个实力。可是当他亲耳听见陈立州被单位开除，并且连陈家小有所成的生意都在一夕间毁于一旦时，他彻底茫然了。这个被他针对了四年的同学，到底有谁在给他撑腰？另一边，哪位妹子，名片我都给你了，怎么一直都没联系我？还想不想要实习机会了？当然想要。现在刚刚上午十点，有空的话来养皇找我，我带你熟悉一下公司环境。要是不着急呢，说不定还能留你在这里的食堂吃个饭。好，一会儿见。衍皇集团坐落在南阳科技商务区，占地面积30万平方米，园区内过半的产业都属衍皇所有。凤总，久等了。美人光临，等再久我都乐意。哎，是第一次来衍皇集团？嗯，第一次。叮的一声，电梯来了。妞，过来，今天哥带你坐一次总裁专属电梯。下一秒，追风回眸轻瞥，陡地瞧见电梯里的三道身影，吓了一跳。老大，您怎么今天也来了？你个浪货，又要带哪个妞来坐总裁的专属电梯啊？别胡说八道啊，什么叫又？老大，那你们先上去，我等下一趟。进来吧。老大，这合适吗？还不赶紧进来，废什么话？追风眨了眨眼，总觉得不太对劲儿，又诡异的找不到原因。来，跟着哥，别说话，别乱看。电梯攀升的很快，须臾就来到了101顶层，门开。老大，您请。商誉目视前方，跨步而出，伴随他的脚步声，追风听见了两个字：过来。他将黎翘挡在自己的背后，自以为是的对着望月和流云示意：你们倒是走啊，没听见老大叫你们呢。望月和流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，处在原地跟雕塑似的，谁也没动。风总，麻烦让一下。追风一脸问号，不待追风询问，流云和望月直接走上前，一左一右架着人就走出了电梯。我听说南阳山脚下有一块风水宝地，把你葬在那儿也不算委屈吧。追风一边挣扎一边骂街的声音渐渐远去，黎翘弯唇挑了挑眉梢，这才信步走出了电梯。